啦啦，sing ooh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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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，come on yo。结果还没6点我们就到了。是有早餐吗？在澎湖。里面上车哦。感觉好像距离都很近哎。对啊，不会太远。这里看到龙珠对不对？一方面我们这里的妈祖娘娘哦，生性也比较保守，她没有在出巡，从来不出巡，也很少接见外来的神明，很少，所以也不准一般的人民在这里发生。好，所以这里。其实它这里真的很古色古香。哇，你看。你先吃，我要喝。什么老树下冰店吗？我们有需要等一下再去看一下菜单吗？不用啊，我已经就面茶冰加那个。不是，我想确认一下，它这个是米得吗？啊，一个仙人掌，一个芦荟。你要吗？嗯。好，谢谢。哇，镜头里超美的。